大家好，我是曹叔。今天我们收到一台自个儿在家修出问题的机器。其实啊，我拍了那么多期维修视频啊，我的本意呢，不是说让你们手机出了问题自个儿在家修，你知道吗？出了问题，你找我修啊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客户写的纸条。机器外观呢，我们就不用在乎了，反正很难受的那种。纸条写到自己换电池造成了开机不显示的。在这里呢，我先说一下，咱们寄修机器的时候，能不能稍微用一张正规一点的白纸啊？这看着怎么像哪里剪的一样。话不多说，我们来拆机，拧下尾巴螺丝，抬起屏幕，这又是啥情况呀？大摄像头没有，主板进过水，换的也不知道啥电池，屏幕也是组装的。好吧。看在你是我上帝的份上，我就暂时原谅你了。拧下主板上仅剩的螺丝，我们用电源表看一下开机是否有反应。主板的电子座子在显微镜下看着是多么的让人扎心。大哥说本来座子好好的，就是因为上面有个东西粘着，然后他就拿东西捅了一下，没想到就捅成了这样。果然是大力出奇迹呀！来吧，电子座子既然已经是这样了，那就必须要更换了。我们把主板拆下来，好家伙，居然是一个 PC 的版本。我们给客户说明了一下情况，客户说放心的弄吧，不让你赔。在主板上打上一点焊油，我们来拆下它的这个变形的电子座子，继续再打一点焊油，我们来安装新的电池座子。安装完成，旁边接触点上的焊锡也要处理干净，然后我们来把电子座子刷洗一遍。好了，我们装屏开机测试一下。这手机果然不显示啊！我们拿手电筒看一下，屏幕上好像真的没有苹果 logo。我们都知道组装屏幕特别容易出问题，所以我们重新拿了一张原装屏幕来装上，看一下能否显示。结果还是一样不显示。这时候我们重新找一个主板来测试一下它的显示屏能否显示。OK， 我们可以看到它是可以显示的。确定了问题出在它的主板上。之前我们有讲到，它是因为捅了一下就捅出了问题，然后这台机器的显示座也是动过的。那么我们先来把组织全部测一遍，看一下是否有不正常的地方。经过测量，并没有发现有不正常的地方，于是我们把主板翻一个面来，看着这一面，曹师傅又犯病了。我是实在忍不住，我必须要把它刷干净。因为这个显示座之前有动过，我们用镊子来轻轻触碰一下，看一下是否有松动。经过仔细观察了一番后，感觉这个机器应该是显示接口接触不良，所以我们来加焊一下，看一下是否会有惊喜。加焊完成后，我们把座子旁边的胶清理一下，然后把这个显示桌子刷洗干净，扣上显示屏，接上电源，再次按下开机键的时候，惊喜来了，手机可以亮屏了，并且成功的进入了系统。我们在充电的时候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它的手机有一面不能充电。来吧，这个又是哪里问题呢？我们把它的尾插放到显微镜下面去仔细观察，原来这条尾插换过，并且换的还是组装的。不信的话，我们拿一条原装尾插来对比一下，看一下它这个做工是非常的粗糙啊。手机的指纹功能和返回功能也没有，我们连电脑可以看到，在指纹这一栏根本就读不出来数据。经过咨询客户，原来手机本来就没有这个功能。好吧，那怎么样才能返回呢？我来教你们一个方法，可以设置一下轻点背面返回，这样的话还是比较方便的。那这不就好了？我就见不得你们这样的。你说你们一个二个都自个儿在家修的，那我吃啥？我喝西北风去啊，对吧？再说呢，我这里是专业的，你光看我视频那也是不行的。眼睛是会了，这大脑他不一定会啊。同行呢也不要喷我了。毕竟呢，都生活在这个地球上，都不容易。东西到墙了，给点面积了。